叫韩培忠，今年59。我发现这个葫芦长得有点像，就是中国传统那个唐装，所以我就改变唐氏做这种唐装。我也出去到新加坡去搞这个展示，外国人特别喜欢这种。我也现在也评为是哈尔滨市那个非遗传承人，现在正在准备申报省非遗。离视频客户端全新上线。